公主，何苦对自己如此苛刻？你也尽了你的力，这镇上的局面已不是你所能控制的，不如给你个机会，就此逃命去吧。祖宗的家业和名声，就是在这枪上积攒下来的。我掌门宗人，就算把血流干，也不会去寻那逃命的道理。 Yeah! 这同归于尽的勇气可嘉，但运气差了一点儿。真正的焰灵闪需收摄心神，断绝情欲，才得以不留后力，达成赌上一切的必杀之招。你虽耗尽全部精元，但内心仍有牵挂，可惜了。心念一篇，必杀之刺也就少了些力道。 安心去见赵刘燕吧，快走！不行啊，宗主，我不走，嗯、我不走，宗主，<不>宗主。<宗主 S 2> 你便是虎子，你认得我。来，奴家与你过过招，不可轻敌。 你一直和他兜圈子，究竟按了什么剧情？郭总。 冰块冰块，我看你这相貌也就平平无奇吧，真不知道他看上你哪一点了。 起码还是有的，但是没想到这么不经打，乏了。小的斗胆占仙子一个便宜了。 我倒要看看他为何大费周章的来试你，你身上究竟有何特殊之处？这就是你的内心，是人心中都有恐惧的东西。为什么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如此平静？ 我以梦魇为食，人心中恐惧的东西便是我力量的来源。越恐惧，我力量便越强大。任何人都逃脱不了内心的恐惧。我倒要看看你内心恐惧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。 谢。是我是你爷爷，有意思了，胜负未定。冰块、哎哎。别块。别块。别 你没事吧？ 身为妖师，就算是死了，也要把你出去。妖师的头衔就这么重要，不惜让你以命相搏。妖师，不是一个职业，而是一种信仰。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要坚持我的信仰。 那我现在就终结你的信仰，你在黄泉路上在思索，它值不值得？ 巾帼不让须眉，只可惜天地不仁，容不得弱小的人呢。你们赵门宗，怕是从此要绝后了。 这赵家枪法果然名不虚传，今天可是大饱眼福了呢。看来年轻的一辈还是应该好好磨砺磨砺呀、啊。百年不过弹指，想起本座目睹赵灵燕俊朗枪法的时光，仿如昨日。赵灵燕，他比这还强吗？萧壤之别。我还以为。 那不过是市井间添油加醋的演绎呢。看来这赵门宗真是没落的厉害啊！在这天地间，英才本就难得。仙子这就走了。收尸的戏码有什么好看的？接下来该我们登场。仙子明鉴。 五百年了，又是这一招，又是这一招。<laughs> 娘的死，却忽略了你的感受。爹爹竟然慢慢忘了，你本来就有光大掌门总的才能。爹爹，童儿知道爹爹是为了童儿好。 徒儿虽然嘴上总是在抱怨，但是从心里，从来都没有怪过爹爹。其实啊，爹爹早就知道，你，你偷偷的在练枪，只是爹爹，自私的不愿意接受。 红儿，要是时光能够倒流，那该多好！爹爹多想回到，回到你小时候，爹爹带着你练完枪，一起去看看那落日，西沉。 涛儿，爹爹之前教过你，我们赵家枪法的基础攻防，你可还记得？涛儿记得，攻为刺、点、扫、挑，守为隔波架、挡。好，记住，我们赵家枪法包含了至刚和至柔，要学会调和阴阳，刚柔并进。嗯 身正体直，脚踝虚步。太阳都快落山了，你们俩还在这玩闹呢？才不是玩闹呢，这叫修习赵家枪法，斩妖除魔。冬儿，阿爹要去陪阿娘了，照顾好自己。阿爹和阿娘永远陪在你身边。 爹，我们回家多 op,。赵家军，走，送宗主回家。是。赵宗主，是您救下了八宝镇，救下我们所有人的。 你真的是老了，早知道不休眠了。哎呦！哎呦麻烦仙子救救我这徒儿吧。断了两根肋骨，琵琶骨也被打穿了，遭受黑风如此重创，却还未死，是块好柴。船长仙子妙手回春了。这小子当下正处于生死关头。 正是用法宝压制体内妖气、取珠的好时机。这、这,这、这个是金刚诀，这是五百年前斩杀妖帝的法宝。你之前说要给我徒儿的法宝就是这个东西？一老一小的少说两句，休要打搅本座施法。 真是稀奇，这小子体内竟有一道封印结界相护。